春节连假马上就来了，不过上百名考生完全不敢松懈，二十号准时到补习班门口报到，参加魔鬼训练班。我一定要上国歌，这首歌我一定要上国歌。跟着教官，大家卖力跳，卖力喊，就连衣服都换上迷彩服，头上绑着抢攻国科大的头巾，把考试当成了人生大战。集训第一天，不论是老师学子，从头到脚，大家冲劲十足。从头到回答我，你们来自哪里？不止大跳活力健康操来带动士气，补习班业者还有所准备。踏上第一步，气管不顺，年年好。快有快有。第二步，万事如意，步步高。搬出一层楼高的梯子，让学生踩上去夺状元彩，祝福每位考生都能如愿登高中状元，也刺激一下他们的心脏强度。我们 努力一样不会白费，迟早会达到我的目标了。爬上去才发现原来我有惧高症。可是我相信这个是代表着我们心目中理想的学校，希望大家可以加油。有战斗力，代表很有旺盛的战斗力，因为还有100天会要他们不怕辛苦，克服恐惧。因为国立科大呢名额非常的少，那名额只有10%左右。登高状元关只是魔鬼训练班的前菜，为了帮助学子挤进录取率10%的国科大宅门，补习班跟学子共患难，放弃难得的年假假期，连续5天都得到补习班报到，每天12个钟头展开紧锣密鼓的集训课程。记者林佳桦台中采访报道。